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小动响，蛮贵的这种小动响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一点都不冷。那我们等一下去看一下什么突然出问题，这个说明呢压缩机后面都没工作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，就是一个小型的机动，它使用的这种化霜器的话，就这种，我们来看一下这种。这个里面的化霜器就这种，很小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坏掉以后就不工作了。然后我们要把这个换掉。就这个，它里面有几号线，大家看一下。就有几条线，3号、4号、1号、1号，我们跟它一样的把它插进去，我们把这个拆出来，这个坏掉的话，整个就不工作了。我们等一下把这个里面拆出来，然后一条一条的搬过来。然后把它拆出来，然后呢，在这里呢。这个地方把这个抬出来，把这里面的在这个地方剪一点，然后把这个拆出来。那这种的是机械式的，那我买了一个是电子式的，但是它功能一样的。然后呢，你拿出来以后呢，要记住，如果你对这个不熟悉的话呢，就一条线一条线的搬过来。我们把里面有4条线，你看，我们2号线的话，我们也搬到2号线。2号线的搬2号线，3号线就搬3号线，跟它一样的，就可以了。那么我们这条线的话，就是搬过来的话，主要看光的看一点，然后这样子把它翘起来。这种的话，用一段时间就坏掉了。2号线的话，我们也插到2号线上去。然后呢，这条3号线的话，我们插3号线；然后4号线的话，插4号线。然后这个的话，就插到，原来是这样子。这个跟它不一样。然后这个。光，那么一条线搬过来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这个电子的话，可以调它的化冰的时间，它一天是6次，现在它调的是6次，1次20分钟，这样子。如果的话还结冰的话，一般它调20分钟6次的话肯定够的。应该来说还是太多，应该电4次够。然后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，它这个坏掉了，我们这里这个是调它的，和电子式的不一样，这个不走了它就坏了。来，现在启动了。压缩机启动了。大概是启动了电能量看看。我打一条压缩机先。
6.3、6.1，有6.1个安培。然后这条线4号压缩机，大家是9，那2号就没线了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这条应该是火线，应该已经5.6了，5.6。这条线啊，5.6，启动压电流很大，没用，这现在应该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它装进去一下。不要害怕，被它电了一下。佢哋即解啦都，呢個出嚟下個啊，終於拍下㗎你，哎呀，咖啡嘛，拍到那種公共面，然后我们把螺丝锁一下就可以了。这种的设计的话还是很不错。对，现在应该可以了。那不行的话，再买一个新的回来。再把它弄在这个地方，然后再把它固定一下。这个就在这里了，它很窄，修东西的时候地方会很窄。到阿塞哟，可能阿塞没来。那这里那边那点我操！那这种很便宜，一个10块钱就够了。如果不懂得买的话，这个一看坏掉的话就罢工了，有的走一会儿就停掉了，它就不工作。到后面是这样子，它这种是机械的，有的是电子的，啊，这种会啪啦啪啦声音。那么这种插进去有电的话，里面像个电源链我都爱听，爱听就哐哐哐哐哐哐哐，爱听哐哐哐，用完了。好的呀，这个修好了。这个有4号线的，像这种是急冻，就激动快。另外我做马鬼那晒注意话嘛，不了听，我也的那翻了，那这翻了的。做了条就做了条冇嘢啲，这3了的，它激动是了条，不嘢啲。那做乜佢有晒最那这3发冰晒，惊啊！几间几碰，压缩机，几档迄个改一代嘛。好了，这个修理就完成了。哎呀，好了，完成。哎呀，现在把这东西整理上，很暗着。那这个几个呀，几个穷的呀，可能算了。过了大概2、3个小时，我们去看一下，这个温度，现在温度下降了，这个说明它有工作。那么我们维修就全部完成。那我回家去了，拜拜。